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和我们平常说的打鼾并不是一回事。很多人打鼾，但不见得得这个病；很多人不打鼾，也会被诊断为呼吸睡眠暂停综合症。患者的临床表现呢，主要是睡觉的时候憋气，有的人会在憋的过程中呢发生猝死。患者入睡没有困难，但是鼾声如雷，而且在打鼾的过程中呢，就有呼吸的暂停，一憋气就停顿，就会醒，然后再睡过去。所以患者觉得自己一晚上折腾的没睡，但是别人看他呢睡得很香。这种患者呢，还往往由于头一天晚上没有睡好，第二天无精打采，甚至有的人在开车的时候就睡着了。打鼾就是一种呼气吸气都不利的状态。很多人认为自己胖、下巴短、悬音垂大，堵塞气道。其实打鼾的表面原因呢，是人的咽喉组织出现了肿胀。深层次的原因是痰阻气道，多余的痰涎堵在喉咙部、气管、支气管甚至肺泡里面，阻碍了正常氧气和二氧化碳的交换。在白天呢，人可以把堵住的痰涎或者粘液咳出来，但是晚上睡着以后，这个功能就没有了，痰液堵在里面就会造成堵塞。所以建议这种患者呢，晚饭不要吃得太饱，或者是吃过咸、过于油腻的食物，最好吃一些粗粮，可以帮助消化食积。另外，睡前可以喝点萝卜汤，或者生吃一些白萝卜，有助于粘液的排出。大家都知道，人吸入氧气以后，是靠红细胞携带氧气，由血红蛋白分布在人体完成氧气的交换。而当人的血液中油脂的含量过高以后呢，血红蛋白相对就会减少。这个时候，即便你吸入了氧气，也一样会导致心脑供氧和供血的不足。心脑缺血缺氧呢，会直接影响到人的睡眠质量。这种血脂过高属于更深层次的病，治疗起来呢也相对要慢一些。除了少摄入油脂以外呢，还要提高化的功能，把体内多余的脂肪燃烧掉、化掉。怎么去化这些油脂呢？首先要提高小肠的温度，提高消化门的工作效率。血脂高的人最好不要吃水果，不要喝冷饮，要培养喝红茶或者喝熟普的习惯，也可以用菊络5克泡水喝，这都有利于降低人的血脂。